SP 惠比寿已经官宣了，从一个非常老的老爷爷变成了一个非常清秀、非常帅气、声音也非常好听的一个帅小伙儿。我们来听听他的配音是什么样的。どうしてみんな同じことしか願わないのだろうね。もっと目新しいものはないのか。声优的名字叫做上村佑祥啊，这么说你可能不熟悉啊。如果我说是达令里面的广，那你应该就熟悉了。不知道屏幕前的各位小伙伴喜不喜欢这个帅小伙呢？啊，就我个人评价，其实我个人是更期待一个比较有特色的老爷爷的形象的啊。但是呢，这个年轻的形象呢也还算比较帅，所以我没意见啊。但毕竟审美这个东西呢因人而异啊。我知道虽然我没意见，但是肯定是有小伙伴是有意见的啊。就比方说我的某些粉丝他也有意见啊，就我想表达的就是我没意见啊，大家理解一下就好。我唯一有意见的就是你他喵那个咪的5-6张图水了7分钟的时间，阴阳师官方也是属实牛批啊。不过呢，虽然 PV 它显得非常的贫穷，但是呢 PV 中体现出的细节含量还是非常多的啊。就比方说 SP 惠比寿他有一个弟弟叫做大黑，而这个大黑到底是谁呢？今天本期视频就给大家好好展开讲一讲。PV 里面提到的一句话叫做七难既灭，七福既生。说白了就是说，现在六道之门的七恶神篇章已经过去了啊，要进入七福神篇章了。而 PV 里面提到的大黑其实就是七福神之一，也就是说，除了 SP 惠比寿以外，我们很可能会迎来6个全新的 SSR。除了惠比寿以外，他们分别是大黑天、辩才天、毗沙门天、寿老人、福禄寿，还有布袋和尚。先从 PV 视频里直接提到的大黑天开始说吧。大黑天可以说是这7位福神中的 C 位，是咖位最高级别的存在。该神明由印度传入日本，而在印度那边的大黑天的形象呢，其实是非常威武的，青面獠牙，长着6只手臂，浑身黢黑。但是到了日本这边呢，就变得慈祥的很多啊，常常呢被描述成为一个手持木锤，背着布袋，脚下呢还踩着2捆粮食，为平民百姓带来了财运还有福运，驱除邪祟的一位福运之神。总而言之，印度佛教传入日本后，大黑天的形象改变呢，也和两地的文化差异有关。或许大黑天形象的改变呢，象征着当时吃不饱穿不暖的老百姓对富足生活的一个向往吧。那至于我为什么说大黑天是咖位最高的存在，因为在印度本土那边，大黑天是印度3大主神之一，湿婆的化身。那稍微懂点印度佛教的都知道湿婆的含金量有多高啊！他在印度那边是毁灭之神，毁灭的象征啊！所以大黑天时装了之后，应该会是一个暴力输出吧，我个人估计。总而言之 ，PV 中实锤要时装的大黑天就是那么高的咖位啊！跟大家详细说完了大黑天的由来之后，我再给大家粗略的说一下剩下5个福神的来龙去脉。辩才天，7福神中唯一一位女性神明，古印度掌管音乐的女神，是智慧的象征啊。这个时候你可能就要说了，怎么印度那边掌管音乐的神明那么多呀？有2个还已经被我们时装了，是不是？但是我只能跟你们说啊，辩才天和紧那罗还有干踏婆，他还真不是同一个人啊。总而言之，你就当人人都能玩音乐就完事了，你就当他们组了个乐队吧。同时，辩才天他还有一个身份，刚刚我们说了，大黑天是3大主神中的毁灭之神湿婆的化身，而辩才天是3大主神中创造之神梵天的老婆。第3位毗沙门天啊，这位更是重量级，相信看过《西游记》的小伙伴都知道，就是我们的多闻天王。他和持国天、增长天和广目天并称为4大天王啊，拿着雨伞的那个就是毗沙门天。接下来寿老人，
兽老人不需要我介绍了，就是寿星，也就是我们的南极仙翁，在我们中国神话中象征着长寿的一位神仙。说完的兽老人，我们再来说福禄寿。其实福禄寿它就是福星、禄星和寿星的3合1组成的一个神仙啊。这个时候你可能就要说了，怎么7福神中又有兽老人又有福禄寿啊？这个你可以理解为兽老人是卡卡罗特，然后福禄寿是乌吉坦。我这么说你们能理解吗？最后布袋和尚。其实这一位大家也很熟悉啊，因为他和福禄寿、兽老人一样，也是我们中国传过去的神明。其实他就是弥勒菩萨在人世间的化身。弥勒菩萨总是一副笑呵呵的样子，负责在人世间传播和平美满，传播幸福还有财富。这个时候你可能就会发现了啊，日本的7福神中只有惠比寿是日本本土的啊，其他3个来自中国，3个来自印度啊，还有1个是另外一个中的一个成员啊，说的我都有点乱了。总而言之呢，这个日本7福神呢，它有一种神话大杂烩的感觉，大家可以简单理解为日本民众把在当地人气比较高的神明拿出来，拎出来组了一个复仇者联盟啊，就这么理解，我觉得就很到位了。但再怎么说，我觉得阴阳师肯定是会为7福神的这个设定做一些改编的啊。然后呢，后面也会出到我们中国的神明了啊。然后之前放出的龙女卫星呢，我觉得也可以差不多落地了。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期待呢？那本期视频呢就给大家科普到这儿，最后祝大家欧气满满，身体健康，再见。